我们曾认为每一口吸入的氧气都来自森林、草地、花园或者天空，而汪洋的大海只能让生命窒息。然而氧气其实构成于海洋，在水下掩藏着广袤无垠的绿洲，它们为大海吐纳出第一口生命的气息，为地球的大气循环提供保障。从宁静的红树林到原始的藻类，品类繁多的水草，这里有植物的奥秘，生物的故事。现在让我们跟随呼吸潜入水下绿洲的世界。